清晨，林宇和艾琳站在基地新建的主厂房内，目光凝视着眼前的全自动丹药流水线。这条流水线是两界技术融合的结晶，结构看似简洁，实则内部搭载了无数高精密模组。设备的核心是一座大型灵能转化炉，运行时会将输入的灵石能量转化为稳定的灵力供应流水线各个模组。同时还有一套来自地球科技的智能监控系统，能够实时调整灵丹的炼制过程。我们用了这么久的时间，终于要启动它了。艾琳语气中带着一丝兴奋，但眼中依旧有几分谨慎。不过还有很多参数需要最后调试，越是到这一步，越不能掉以轻心。林宇低头检查着输入模组，确认材料输送系统的稳定性。他将最后一颗灵石放入转化炉，缓缓抬起头，开始吧。艾琳点头，手指飞快地在光脑控制面板上操作。几秒后，整个流水线的灯光依次亮起，设备开始启动。灵能转化炉发出低沉的嗡鸣声，灵力在管道内流动，整条流水线开始有序的运转。灵力输入稳定，材料运输系统正常运行。艾琳的声音中带着兴奋，正在进入炼制阶段。林宇目不转睛地盯着监控屏幕，里面显示着每一个步骤的细节。灵材被输送到指定的炼制模组，灵力开始注入，材料逐渐被分解并融合。过程中，智能系统根据灵纹阵列自动调整灵力输出，确保炼制的精准性。10秒后完成第一批次。艾琳报告。伴随着最后一段灵力流动完成，流水线末端的出口模组打开，一排闪耀着淡淡光芒的丹药整齐地排列在输送带上。卡罗从门口走进来，拿起一颗丹药仔细端详，看起来不错，比传统炼制的灵丹更加均匀，而且灵力波动稳定。林宇检测了一下灵丹的数据，露出满意的笑容，效能达到标准，这只是初步运行的结果，等进一步调整参数后，产能和质量还能提升。那么接下来就是测试市场反应了。艾琳收起光脑，微笑着说。几天后，第一批流水线生产的灵丹通过修真界的隐秘渠道分散到几个小型市场。为了避免过于显眼，林宇决定暂时不以自己的名义推广，而是借助一个虚构的品牌青霄堂进行销售。青霄堂的名声在短时间内已经开始打响。艾琳坐在光脑前，展示了一份市场数据报告。这些丹药因为品质稳定且价格略低于市场平均值，很快吸引了大量买家。林宇看着数据，点了点头，这是第一步。我们的目标不仅是稳定市场份额，还要进一步打破那些传统势力的垄断。卡罗放下手中的灵酒，挑眉道，你准备怎么做？那些大势力可不会坐视不理，我们需要的是一个足够响亮的突破口。林宇若有所思，找一个在修真界有影响力的势力，让他们成为我们的合作伙伴。当夜，林宇再次来到流水线前，静静地看着设备在夜色中运行。他知道这套流水线只是计划的第一步，真正的挑战是如何在风险与机遇中寻找平衡。远处，工厂扩建的工程还在进行，新的设备陆续运来，整个基地如同一个巨大而精密的机器，不断运转着。下一步是灵丹品类的扩充。艾琳的声音从身后传来，我们需要开发更高阶的产品，才能彻底压制竞争者。林宇转过身，眼中闪过坚定的光芒。不仅是灵丹，还有更多的技术，更多的可能性。我们要做的不只是改变市场，而是彻底重塑两界的格局。青霄堂的灵丹在修真界市场持续升温，短短1个月内，销量超过了某些小型炼丹宗门1年的总产量。然而，当林宇以青霄堂的身份参与到市场更深层次的运作时，他察觉到了一些不寻常的动向。最近有不少修真宗门开始批量退货，理由是灵丹效能降低。艾琳将几份订单记录展示在光脑屏幕上，但根据我们的检测，这些灵丹的品质完全合格，甚至比他们自己生产的丹药还要稳定。问题出在市场本身。林宇站在光脑前，目光冷静，这背后有人在散布谣言，试图削弱我们的影响力。那些传统炼丹势力一定受不了了。卡罗一边磨着自己的短剑，一边说，他们看不惯我们用技术压他们的修为。林宇陷入沉思，这些谣言只是表象，真正的问题在于我们还未建立足够强的话语权。一旦掌握不了市场的规则，就算我们的产品再好，也随时可能被针对。为了弄清真相，林宇决定以虚构的身份潜入修真界的高端市场调查。在一场针对炼丹师的私人拍卖会上，他发现了一件令人震惊的事实，有一批灵丹的标签明显模仿了青霄堂的品牌，但内部成分却完全不同，甚至掺杂了毒素。这是恶意仿制。艾琳通过林宇的隐藏式光脑，将现场画面同步回基地。这批次的丹药不仅会损害修士的灵根，还可能造成长期的修为受损。林宇握紧拳头，低声道，他们想抹黑我们。拍卖会结束后，林宇悄悄跟随那批假冒丹药的买家，最终追查到了一个隐秘的炼丹坊。这里隶属于修真界一个古老宗门炎鼎宗，这个宗门以炼丹技术闻名，但随着青霄堂的产品进入市场，他们的地位大不如前。我们不能被动挨打。林宇回到基地后，迅速召集艾琳和卡罗制定对策。既然炎鼎宗想玩阴的，那我们就让他们自己露出马脚。你有什么计划？卡罗问。利用他们仿制的丹药做文章。林宇指着光脑上的数据，我们将这批次假冒丹药的问题公开，并强调青霄堂的产品安全和稳定性，同时直接提供一批高阶丹药，让市场看看什么才是真正的品质。这样一来，假冒者的身份很快会被揭穿。艾琳说，但炎鼎宗这样的老牌宗门会不会直接撕破脸皮？林宇冷笑，他们不敢。
修真界讲究名声，他们只会想办法偷偷平息，绝不敢正面承认。但这个过程足够让我们进一步扩大市场份额，在解决岩顶宗危机的同时，林宇和艾琳也在对流水线进行技术升级。随着市场需求的提升，他们开始开发一种名为灵犀丹的新型产品。这种丹药的特点是能在短时间内迅速恢复灵力，对于长时间战斗或突破修为瓶颈的修士极具吸引力。这是我们的下一个杀手。简艾琳展示着新产品的蓝图。灵犀丹的配方是结合修真界古籍和地球实验数据研发的，市面上根本没有类似的产品。这批丹药的成功，将决定我们能否真正主导市场。林宇语气坚定，一旦上市，岩顶宗那样的势力只能望而兴叹。夜晚，林宇再次检查流水线运行的状况，一切看似顺利，但他的心中依然有一丝不安。修真界的市场波谲云诡，他很清楚，岩顶宗的问题解决后，必定还会有更大的挑战。果然，林宇的光脑忽然响起，一条加密消息弹出：你们的新产品很有意思，但希望能适可而止，否则你的清霄堂可能会消失的比来得更快。林宇看着这条信息，眼神变得更加冷峻。看来真正的对手终于要浮出水面了。林宇的心中一阵寒意，他不曾料到这封威胁性的消息会这么突然的出现。更令他惊讶的是，这封信息并未来自岩顶宗，而是来自一个他未曾遇见的势力——子府派。子府派是修真界的古老宗门之一，历史悠久，势力深远。和岩顶宗不同，子府派的势力并不表现得那么张扬，但其背后的资源和权力却足以撼动整个修真界。多年前，子府派就曾在背后操控过数次修真界的重大变革。子府派，艾琳低声重复着这个名字。他们一向低调，却拥有超乎寻常的资源，甚至有消息称，他们手中掌握着部分隐藏的古老炼丹技术。没错，林宇语气冷峻。这些年来，我们清霄堂的崛起，打破了他们在炼丹市场上的垄断地位，这才引来了真正的麻烦。卡罗眉头一皱，既然他们背后有这么强的实力，咱们怎么应对？要了解敌人，先要了解他们的背景。林宇回头看向光脑上的数据，我们需要找出子府派的弱点，才能够有针对性的反击。林宇决定展开一场秘密调查。他们通过自己在修真界建立的网络，获得了子府派的部分情报。经过几天的追踪和调查，林宇和艾琳终于发现了一个隐秘的子府派基地，位于一个偏僻的山脉深处，几乎无人知晓。这里似乎是子府派的灵丹研究基地。艾琳分析道，我在资料中发现过一些关于他们秘术的记录，他们很可能在这里拥有一个独立的炼丹系统，这可能是我们的突破口。林宇的眼中闪过一丝决心，我们要先行潜入，了解他们到底在做什么。经过几天的准备，林宇和艾琳决定亲自前往这个基地。他们使用先进的隐形技术，悄无声息地穿过子府派的防线。当他们进入基地的核心区域时，他们发现这里正在进行一项前所未见的炼丹实验，不仅是传统的炼丹技术，还加入了某种未来科技元素。进入一个隐秘的实验室后，林宇的眼睛猛地睁大，他看到的并非传统的炼丹炉，而是一台由各种高科技仪器构成的巨大机器。机器中央放着一颗不断释放着强大灵力的光球。这时，艾琳的声音充满了震惊，这不仅仅是炼丹炉，那是一个灵力聚集器，并且这颗光球的能量远远超过我们以往见过的任何灵丹。林宇的心中掀起了惊涛骇浪，这是灵力的纯化器。子府派竟然在进行这样的技术研究，他们的目标是……艾琳猛然领悟，他们是想将灵力转化成纯粹的能源，甚至有可能开发出一种比灵丹更高效、更强大的产品。林宇的眼中闪过一丝不安，这样的技术一旦完成，将改变整个修真界的格局，甚至有可能颠覆我们的现有市场。正当他们准备继续调查时，基地的防御系统突然启动，警报声响彻整个实验室。显然，子府派已经发现了他们的入侵。我们得走。林宇抓住艾琳的手，迅速朝出口奔去。